新加坡警方昨天13日下午3点左右接到报案，指红帽桥一道发生掠夺案，一名老妇的金链遭人抢走。据八 World News 报道，警方调阅闭路电视画面后掌握嫌犯的身份，并在昨天下午5点左右逮捕他。警方也从老翁身上起获被抢走的金链和570元的现金。老翁今天14日被控上法庭。根据新加坡法律，涉及掠夺案的嫌犯如果罪名成立，将可能面对至少一年最多七年的监禁和鞭刑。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请关注新加坡之音。